中国历史上有上百个皇帝，后世对这些皇帝的评价都各不相同。当然，从客观的史学角度来讲，大多数是比较片面的。有的皇帝被评为千古一帝，有的皇帝则是无道昏君。其实这种评价是不客观的。比如汉武帝，他北驱匈奴，雄才大略，但他晚年滥杀无辜，穷兵黩武。再比如唐太宗李世民，他开创盛世，平定天下，但也是凶逼富，好大喜功。比如乾隆皇帝，他文治武功，自称十全老人，但也大兴文字狱，纵容腐败。所以我们不能单凭某些事情就断言这个皇帝是什么样的人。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位皇帝也是历史上比较有争议的人物，他就是隋炀帝杨广。提起隋炀帝杨广，大家的第一印象通常是暴君，或者是好色之徒。历史上的隋炀帝难道真的一点功绩没有吗？其实不是，隋炀帝对后世的功劳并不亚于唐太宗李世民。换句话说，唐太宗李世民所取得成就很大程度上是离不开隋炀帝的。隋炀帝最主要的有三个功劳：第一，开创科举，魏晋南北朝开创的九品中正制，只对世家大族有利，一些平民子弟是不可能通过这个渠道做官的。隋炀帝开创这项制度，既是为了给天下读书人一个平等参政的机会，也是为了让政府能有更多可用之才。第二，修建大运河。大运河是当时世界上最庞大的运河工程，运河的修建意义重大，不仅促进南北交流，更有利于疏通河道。我们国家的南水北调到现在都在使用这条运河，足见运河的意义非凡。第三是军功非凡，许多人都认为隋炀帝是一个穷兵黩武的人，其实隋炀帝发动战争还是为了黎民百姓的利益。当年年仅20岁的他平定南陈，完成一统大业，后来他三次征讨高丽，保护边界百姓安全，使隋帝国的威名传播四方。就个人能力而言，隋炀帝杨广是一个军事能力特别强的君主，他所建立的最大军功环应该是征讨吐谷浑。吐谷浑原不过是西北的少数民族，是辽东鲜卑慕容部的一支，领土位置祁连山脉和黄河上有谷地，大致就是今天的甘肃一带，面积92万平方公里，所以谷浑还算是一个有着辉煌历史的古代国家，军事实力也非常强。隋朝时期，吐谷浑凭借自己的强悍的骑兵部队垄断中原和西域的交流，并且他多次入侵西域和中原边界，中原和西域各国原本繁荣的贸易也就此中断。隋炀帝杨广可根本受不了这气，别人不招惹他，他都想找事，更何况吐谷浑还这么嚣张。于是隋炀帝率领最为精锐的10万大军进攻，吐谷浑难以阻挡，在富源川被打得全军覆没，吐谷浑首领伏允向西逃亡，领土全部沦陷，大致土地是今青海大部、南疆和甘南川西北一带地方，大约有92万平方公里土地，皆为隋朝所有。此一战意义重大，不仅打通中原和西域的往来，还让西域诸国知道隋朝的实力。从此，西域27个国家向隋朝臣服，威望无非民怨解，辉煌都是血模糊。从长远看，隋炀帝确实称得上是千古一帝。虽然很多功绩都是建立在老百姓的痛苦之上，但是对后世来说，隋炀帝确实不是一位昏庸无能之辈，而是一位想创造一番伟业的出色君主。